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Sophie， 这是我的两棵猪笼草。去年秋天11月份拿回室内之前呢，我做过一个很重的修剪，把所有的长的枝条呢全部都剪掉一半。那在室内4个月呢，它又长大了很多。我在中间呢还修剪过一次，也是把顶打掉。那现在呢又长了很多出来，而且打掉顶的地方呢每一只都长了2只出来，那就看起来呢比之前似乎更大，只是没有之前的枝条那么长而已。我用的这个盆呢其实是很小的，就是一个外卖餐盒，但是它长得真的是很快也很大，而且最近呢还长了很多笼子，因为我前一阵呢把这些笼子呢都剪掉了，这是新长的，而且这一棵长得特别特别满，下面都不知道有多少苗了，我觉得它们真的是太大了。因为冬天室内的光照不够呢，所以它的笼子的颜色呢也比较偏浅。这一棵呢是笼子特别大的，超过30厘米的，而且呢它的颜色，笼子的颜色呢也特别特别的红。那这一株呢我去年秋天呢挖掉了一大半，只留了2苗在里面，在原来这个盆里留了2苗。后来呢把这个顶呢打掉以后呢，现在呢也是一只变2只了，看起来还是长得蛮漂亮的。这一株呢眼下没有笼子，因为我前几天呢把它们剪掉了，在室内呢笼子的颜色比较浅，很快就会有新的了。这2株对我来说眼下呢有点太大了，而且呢2周之后我要出远门旅行，所以呢有点照顾不过来。假如你在多伦多对猪笼草有兴趣的话呢，可以和我联系。如果你对扦插有兴趣的话呢，那就更可以物尽其用了，尤其这一棵你可以做很多扦插苗。我去年秋天呢剪下来的时候呢也做了一些扦插，现在呢都在朋友的手上了。我会把我的 email 地址呢放在这个视频的下面。除此之外呢我还有一些其他的植物，比如说球兰，比如说一小部分我的兰花。假如你对我的植物有兴趣的话呢，那么请你在2周之内，在我出门之前呢发 email 给我吧，谢谢。